狗狗是否能看到鬼？专家即将真相大公开，狗主人们要注意。你知道家中的宝贝适合睡床吗？像这个牧羊犬夏天在台湾活不是很辛苦吗？其实没有办法，他们在这边就是要开始学习我们台湾的天气的环境。像柴犬是啊，它应该在冰天雪地下生活的。啊，毛这么短哦？对，所以它像台湾天气对它来讲都太热。太热，然后他们还要跟他一起睡，所以狗好可怜哦，他们要入境随俗啊。超语意中华时间，妮维雅银十二身体润肤乳，洗澡顺便润肤，先洗澡，趁毛孔张开涂上润肤乳，吸收更快，冲掉，哇哦，滑润 Q 弹，超简单，我的保养心机，妮维雅银十二身体润肤乳。一号一般起司选手，二号是用于一杯牛奶营养的芝斯乐活力小子，而且它的钙质是一般起司的两倍高，哇哦！吃早餐喽！一片不足两倍钙的活力，聪明妈妈就选芝斯乐。刚刚还在摸啦，这个是健康砂糖，跟一般的糖不一样。只要在砂糖加入阿拉伯糖，可以阻止大部分的糖分被身体吸收，让我们全家身体没负担，还能提供我们体内益生菌养分，该省那里新陈代谢哦。主菜加一匙，提味又健康，健康砂糖。一般牙刷裁切研磨比较粗糙，容易造成珐琅质及牙龈受损。我推荐德恩奈极净细丝牙刷，全新素材一体成型，细丝刷毛不伤珐琅质及牙龈，洁净长纤能深入牙缝及牙龈沟，预防蛀牙。护龈短纤能按摩牙龈，清洁齿面，给牙齿双重保护。德恩奈极净细丝牙刷，对抗紫外线，我只要轻盈防护。兰蔻全新水感隔离凝露。首创凝露质地，轻盈如玫瑰晨露，给肌肤长效防护。兰蔻全新水感隔离凝露，兰蔻。长大真好，减糖降卡，苹果口味新上市。Please， 污渍搞得你快抓狂，交给洗衣专家 Priscil 全新冷水酵素配方，含独家五种酵素，就算是冷水再顽固的脏污都能彻底清除。德国百年洗衣技术 Priscil 全效能洗衣凝露。想要飞翘眼线零失手，全新超机器一笔流线抗晕眼线液，来自 Maybelline 鱼饵，双面羽翼笔尖，细到粗自由翻转，一笔流线超简单，飞翘羽翼绝不晕染，一笔流线抗晕眼线液。小心至今干小不独处，禁止因为不会切水果。可是我会切，但是我到现在还是我爸爸妈妈会帮我切。所以你没有看过还没有切过的水果，对不对？怎么可能有看过啊？我妹妹现在22岁，已经结婚有两个小孩，所以你都没有结婚，难道你不会切水果 ？No。周一至周五晚间10:30，二分之一强。您现在收看的是超级电视台。我都觉得狗看得到一些我们看不到的东西，或者感觉到什么。对，其实每到这个农历七月的时候，我最常接到的电话就是：“熊爸，我们家狗跨掉鬼。”好，这一题的答案是错。啊？真的吗？错。其实我希望这样啦，就算他看得到，你也想他看不到，不然每天都自己吓自己。他晚上会吹高雷，是因为他实在太寂寞跟无聊，所以他会好苦哦，好惨哦，都没有人理。难怪我们家狗都没吹过，乖乖。所以通常在你没有理他或人不在的时候，他比较会这样。对，尤其那个做头七的时候，我吹高雷啊，所以度鬼对，因为人这样想，就会把这个答案跟那个结果联想在一起，这样子。但其实不是，他是很寂寞。
可是因为你前一天不寂寞，后一天不寂寞，头七寂寞，也太刚好了吧？因为头七那天大家都在忙，没有人理他。太忙，而且不是家里养的狗，是野狗，特别吹高雷。野狗应该已经流浪惯了啊，为什么在那天那个七月特别多的吹高雷？当然那种情境跟环境跟我讲的就有点不一样，有时候他们那个叫像狼嚎，就是说他会互相借由这个做沟通这样。啊，有的是听到一些歌他就会跟着唱歌，好像救护车听到救护车他就说有人要死掉啊，听到垃圾车就说他跟垃圾车一起唱歌。哦，所以你基本上完全不相信狗看得到通灵看得到吗？对，如果有的话应该是所有狗都看得到了。可是人家不是说哈士奇是最会看得到的吗？因为哈士奇两只眼睛都会是不一样颜色，大部分比如说一只蓝的一只会是绿的，就说他没有阴阳眼。对啊，其实我要讲就是当作他看不到因为我们很想钻研这件事情，想要知道他会不会怕，不然你真的每天都睡不着觉。他明明就看着墙壁上的蟑螂，你也觉得他看不到。好了，接下来第四个，来第四题。好，狗狗好在主人身上磨蹭是表示撒娇或有事请求。圈差还错，圈差，全部都打圈。好像这个就是非常典型的主人就是自以为是这样，是吗？所以答案是撒娇吗？为什么？其实他不是真的在撒娇，他只是他会在他身周遭的环境好尽可能留下他身上的味道。他当然他的心意是好的，他是把你当作我们就是一家人，我们的味道是一样。可是这时候主人就会有自我的这个满足，觉得啊，你看他好可爱，他一直在跟我撒娇。本来就是啊，你看很多人一开门啊，那个狗就往前冲了，就在他身上，对不对？对啊，那这不就是 very welcome 的意思？但是撒娇，他就是要把他的味道留在这个环境这个部分。其实他不只是蹭你，他也会蹭家里的沙发、床，哦，他会把他的味道留在那里。不是嘛？他又不是刚来，他已经住在这里，他还要蹭什么？而且因为你每天外出回来，其实你的味道都是不一样的，哦，都减低了。我怎么像吹高嘞？对，刚瞬间，刚很寂寞吗？刚刚那个瞬间，伤心，我只想，哦，原来如此。这个时候大家就跟着一起，哦，看到了，看到了。哎，这只柴犬很乖呢。他对他很淡定，跟我一样淡定吗？超淡定的。美食的诱惑，他受得了吗？对啊，来放下来，我们看一下。嘿，嘿，动手。你来下来，这样全身抖是什么意思？甩毛其实它也是一个行为上的表现啊，它在也是跟大家打招呼的意思。没兴趣，对，不理耶。它的头为了死啊，死了。它是日本料理。你给你来，对啊。所以狗抖全身的毛是它觉得这个环境。好，对，基本上它的语言大概有二三十种以上啦。那当然在每一种情境下，它所表达的含义不同。如果他洗澡湿湿的，他抖身体就是甩毛；但如果说有时候你骂他，他就抖抖给你看，就是啊，叫你不要生气了这样子。哦，不要生气。OK， 好。他为什么要挂一个狗牌呀？红包吗？红包，红包，那是红包。森奶要出现了，撒娇，对，他爱美人节，他在说爱我吗？不是，他知道这个场子谁最大。哇，会看脸色，会看脸色。八姐，哦，刚才就是伸懒腰 ，OK， 好帅啊，了解，好，那我们看一下那个牧羊犬会不会吃那个东西，好不好？牧羊犬不用怀疑，一定会，它一定会吃。他已经在笑了，你看，你要看到食物，不要，你还流口水，过来一点，他只要看到食物，他只要就会笑成这样。豆子，请用。你不要拉他，看他自己。你不要拉他，请用啊，请啊，不要客气。他舔舌头了。Please， 啊，他是来自英国。Sir， 他是喜乐蒂，喜乐蒂牧羊犬。来自，应该我也不知道来自哪里。英国 steak。哎，他果然把它吃掉了。狗喜欢吃那个肉，不喜欢吃这些干干的哈。其实它的味觉不是这么好。那一般它们喜欢吃的东西跟它的意识比较有关系，
所以有的狗会喜欢吃比如说颗粒比较大的，有的喜欢吃颗粒小的，对不对？ OK， 好。